递回数列 an 满足 an 等于 an 减一加上 f of n 减二，其中 n 大于等于二，且 f of n 为 n 的一次多项式。a 一等于一 ，a 二等于二 ，a 三等于五，是求 a 五的值。首先，依据题目，我们可以代入 n 等于二，得到 a 二会等于 a 一加上 f of 二减二，也就是二会等于一加上 f of 零，得到 f of 零等于一。将 n 等于3代入，会得到 a3 等于 a2 加上 f of 3减2，也就是 f of 1会等于3。又因为 f of n 是一个 n 的一次多项式，也就是我们可以假设 f of n 会等于 an 加上 b。代入 f of 0，会得到 f of 0会等于0加 b 等于1，解出 b 等于1。将 f of 1等于3代入，会得到f of 1等于 a 加上 b 等于3，解出 a 等于2，所以可以得到 f of n 会等于 2n 加1。将结果代入，我们会发现 an 就会等于 an 减1加上2倍的 n 减2加上1，等于 an 减1加上 2n 减3。所以我们可以算出A4 就会等于 A3 加上2乘以4减掉3等于10，最后我们就可以求得 A5 等于 A4 加上2乘以5减掉3，也就是17。